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科技小生的频道。本期视频继续给大家分享7个 Mac 电脑上非常实用的软件。第一个给大家推荐一款轻量级 macOS 华词翻译工具，它完全由 Swift 6开发，设备端苹果翻译保护隐私，安装体积仅为5兆，后台运行内存稳定约为50兆。我们选择第二个进行一个版本下载。我们看，只需要将我们需要翻译的复制粘贴进去，它就会自动检测，生成出我们所需要的内容。截图翻译是 Option 加 S， 选中翻译是 Option 加 D， 剪贴翻译是 Option 加 V。这个软件对于需要接触一些英文内容的人来说非常友好，大家可以用它来进行一个学习提升。第二个给大家推荐一个可以矫正我们弯腰驼背使用电脑的一款应用。我们选择第一个下载，我们下载完这个软件之后，它就会让我们校准。我们看一下圆环，然后摁下空格键，只需要4步它就会完成一个校准。现在我们弯腰了，屏幕就会变得模糊，如果我们坐直了，屏幕就会变得清晰起来。这个软件设置里边它有手动摄像头，也可以用自动 AirPods。如果我们弯腰了，它有模糊、光晕、边框、全屏、无，或者我们可以自定义一个颜色进行设置。这个容差区它所表达的功能就是，如果我们弯腰了，它就会立刻变得模糊起来；而如果我们选择宽泛程度的话，它就会等个1-2秒才会变得模糊。它的这个强度我们也可以自定义调节。这个延迟时间我们也可以进行一个自定义的调节，最高它可以调节到30秒。这个检测范围我们也可以进行自定义调节。同时我们还可以设置电脑开机时自启动应用，人物离开时屏幕模糊，在程序物中进行显示，移动中暂停，兼容模式。通过这个软件，它可以矫正我们的一个坐姿，防止我们弯腰驼背，以及由此带来一些疾病，也能让我们保持一个高效专注的工作状态。大家可以下载使用一下。第三个给大家推荐一个 GitHub 商店，它是一个开源且永久免费的应用商店，它可以让我们从 GitHub 发现、安装和更新开源软件，一键安装，适用于安卓、Linux、macOS 和 Windows 的软件，不需要我们再费力的在发布页面中查找。这个就是 GitHub Store， 它里边包含了近期热门的工具以及最受欢迎的一些工具。通过 GitHub Store， 我们直接就可以找到自己想要的工具。同样，我们可以直接搜索或者打开 GitHub 链接，直达我们所要的工具。这个软件对于软件爱好者、程序员、开发者非常实用。第四个给大家推荐一个 Lab， 它是一款面向大型本地图书馆的离线优先照片管理器。我们用它可以管理我们 Mac 电脑上的照片。我们通过设置可以选择需要的语言，配色模式选择暗黑还是明亮，主题我们也可以选择一个自己喜欢的模式。布局模式它里面包含了卡片视图、平铺视图、自适应视图、缩略图缩放、适应整个图像、裁剪填充、拉伸填充。卡片视图主标签我们可以设置名称、大小、尺寸、时间、地点、相机、镜头、拍摄设置，可以进行一个选择。导航器它可以自动或者是总是显示，或者是总是隐藏。导航器大小它也可以选择小、中、大、特大4种模式。幻灯片过场我们可以滑动、带入、带出或者选择无，以及自动播放视频。照片相似度我们可以选择极高、高、中、低4种模式。这个人脸识别功能它还在开发中，人脸相似度它里边包含了极高、高、中、低4种模式。通过这款照片管理应用，我们可以快速高效的管理我们 Mac 电脑上的图片。第五个给大家推荐一个 Type Loader， 我们直接在 App Store 就能够搜索找到。它是一款适用于 Mac 电脑的机械键盘音效，让每一次按键都能发出清脆的敲击声。Type Loader 让我们无需携带实体键盘，就能在 Mac 电脑上体验机械键盘的乐趣。它的功能包含了通过扬声器播放、通过耳机私密聆听，每次按键都能发出逼真的机械键盘音效，可以调节音效和音量。它轻巧低延迟，不会造成卡顿和干扰。不过它需要我们花费2.99美元才能使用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进行一个下载。第六个给大家推荐一个桌面美化工具。通过这款软件，我们一键就可以改变 Mac 电脑的整体外观。它的配置文件包含了壁纸、系统设置，包含颜色、刀刻栏、菜单栏等，以及支持的应用程序主题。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应用。我们可以选择修改桌面的一个背景，它提供了各种颜色。通过它，我们也可以自定义调节电脑的一个外观，浅色还是深色，透明还是着色。主题颜色我们也可以进行自定义调节。图标和小组件样式、文件夹的颜色我们也可以进行一个自定义。桌面台前调度、显示小组件、显示图标、自动
动隐藏 Dock 栏，也可以自定一个选择，大小调节、启用放大、Dock 栏的一个位置进行调节，以及自动隐藏 Dock 栏，大家都可以自定义进行一个调节。第7个给大家推荐一个 Mac 电脑上更新应用的软件，通过这款软件我们可以一键更新最新版本的应用，非常实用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 Mac 电脑上常用的软件都有哪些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大家更喜欢本期 Mac 电脑上的哪款应用呢？